今天吃个一斤一个的鲍鱼，必须来点秘制红油，再来点辣椒面。我嗓子不太好，辣椒面就不加了吧。不吃辣，老铁怎么会给你双击啊？我相信我不吃辣，老铁也会给我小红心的，对不对，咱家老铁？咱家老铁天天给你双击，你是不是得表示一下？感谢咱家老铁每个视频的双击，这一杯酒我先干了。爆个头！太大了，真的。咱家宝宝再给小妹一个双击，花了我一个月的生活费买了这两只大红龙，祝咱家老铁生意都能红红火火，见证一下看看它肥不肥。哇，天哪，哇哇哇，好肥啊，必须蘸点秘制红油。想吃的老铁给个双击，啊，太好吃了！今天给大家吃个小海螺啊！我妈说了，什么时候有条件了再吃面包蟹啊！我本人不喜欢吃这些啊，扔掉它，干。这个吃多了会头晕，上点红油，然后一口焖掉，汤也不错，嗯，今天给你们吃个大龙虾啊！哎，龙虾是你吃的吗？啊？为什么不能吃啊？就不给你吃，吃个海螺，上热门再给你吃大龙虾。那好吧，老铁们，给你们吃个小海螺啊！哎，上料不上料，老铁们怎么会给你关注，给你小红心呢？哎，上料，一口闷啊！老铁们多多支持一下咱老弟啊！